罗里门天后宫伫民国84年到86年连续3冬举办妈祖姊妹会，当时参与盛会妈祖神尊数目逐年增加，甚至有超过像神尊的妈祖舞会，伫暌违将近30冬。庙方表示，日前伫妈祖降级指示后，决定再次举办妈祖姊妹会，甲7条调整礼道祈安祝福大法会。咱妈祖降价来指示要做这个7条姊妹会祈安礼道大法会这个事宜，是配合咱台南市400年这个活动来增加台南市的这个行程，会当发展我们台南市更大丰富发展。个咱台湾省各文化在妈祖的，拢会使参加，不管中大个人，拢会使参与这赛祈安礼道大法会这个妈祖的姊妹会，这个事宜欢迎大家来参与。市长王伟特、民政局长蒋灵煌、新闻处长苏恩恩、立委陈廷辉、议员黄丽娇、李中勤、蔡立清，以及众有功代表一同参拜，祈愿妈祖护佑台湾，庇佑台南。84年、85年，当开始是咱罗里蒙妈本人出去的这个庙的姊妹会，即摆到86年的时候，所有的就参像主委头讲的，咱的所有的咱的有功有志后，要来参加妈祖姊妹会，拢非常欢迎。所以呢，这是也是足无简单，嘛期待这个7条调安礼道法会会当平安顺利，会当护佑着咱的台湾，庇佑着咱的台南。根据庙方统计，至今已经有超过数千尊北山尾罗里门天后宫妈祖分灵神尊分布各界，护佑众生，时隔将近30冬，而且阁拄着台南400。今年将开办妈祖姊妹会，甲7条调整礼道祈安祝福大法会，邀集各界奉祀妈祖宫庙齐聚一堂，进行宗教文化交流。预计将会有超过3000尊妈祖神尊参与盛会。记者张秀维采访报道。